的夏天，非常多女生放弃长发。如果想剪包脖头，建议加上一些随意的空气烫，看起来有种慵懒的可爱感。想要会做菜，先学会用刀，切什么样的菜要用什么样的刀。剪头发也是如此，剪裁的角度会影响头发的层次。短发也有黄金比例，只要剪对合适的短发，就能让你整个人的氛围180度大转变。艺人服务在未来势必会成为趋势，设计师们也不过一双手，一天下来可以服务的客人很有限，调整价位也是必然的。我们重视的是质量，而不是客量的多寡。想让头发纹理细致，剪刀寿命更长，务必请分层修剪，一层一层薄薄的剪，才能堆叠出精准的层次。用一次要剪很厚的发片，除了会严重耗损剪刀的寿命，也会增加手腕的负担，层次的衔接也会有明显的断层。虽然每一位发型师追求的定位风格都不同，但服务的对象都是顾客，自然要考虑到顾客的需求，迎合顾客的喜好去创作发型。操作细节上有不同理解的方式。透过公式剪裁来架构美感思维，自己将所学的各种理论与现场经验融汇成一套浅显易懂的商业剪发设计。这支影片我们就先示范到这里，如果对剪发有兴趣的朋友，欢迎私讯我哟。